那个，要不然我换个地方。哎，换什么换？你这点事。哎呀，思琪，杜小苏，走，听我的。 家人有约啊！啊，雷总，今天休息，我带小苏还有思琪出来吃个饭，你们慢慢吃，我们换个地方。别走，思琪。雷总，不如一块吃吧，这么难得见一回面，你应该不介意吧？既然来了，那就一起吧。走。服务员，加几份餐具。 许小姐是吧？幸会，我叫邹思琪，白晚的记者，你是俗称的娱记。哦，邹小姐是娱乐记者啊，难怪这么伶牙俐齿的。看来许小姐对我们娱记有偏见啊。 怎么会？娱记跟我们可是鱼水之情，唇齿相依啊。对了，邹小姐，像今天这样的约会，对你们来说，是不是很不一样啊？那要看是什么性质的约会了。像这种一般朋友的约会，当然是上不了我们头条了。那要是情人之间呢？听说许小姐在国外的恋情不太顺利啊。 这次回来是在寻找安慰吗？雷总，许小姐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二位用餐了，抱歉。啊，那个，雷总，我们先走了。